一转眼总飞得那么快，那时只能带上念被一把推上台，紧张着双手应该怎样全力握紧脉，坚定的内心让他找到属于他的 style， 笑得了上天的偏爱，想要学会遇到挫折永远不言败，不管怎样面对过去未来和现在，请你抬起头 keep a still never fall never die， 长大的过程深刻体会成长的重量，褪去骄傲的锋芒，承受孤独的空荡，偶尔选择自己把双眼蒙上，感受正确的风向，等待时机在身旁或枯萎，自我的战争矛盾挣扎错与对，经历过灵魂得到就是失的过与罪，没想过何时解脱路才走了一半，失败的滋味何尝不是早已刻进了骨髓，人们为活着思考着获得，经历了波折才发现那些只是人生中的过客，又或者欲望来自潘多拉的魔盒，枷锁你那是应该做的，你又如何做呢？当你站在人性镜子前的对立面，是否妥协教条代替了你的思考，不妨放慢脚步，走得太快会疲倦，但不会停下， never fall never die、huh? never fall never die never die